为了保存消息中的母语台南大学教授利用 AI 模型收集21万笔台语甲英语的资料，训练机器人会当用台语还是英语来开讲。那么做伙来看卖。 因为机器人会晓讲台语比动作，即阵眼睛两台机器人会晓互相对话。只要人先开一个主题，机器人就会自动接落开讲，无论是用台语还是英语，拢无问题。这是由台南大学李建兴教授团队参国防中心合作研发。去年伫林地国小推广，训练学生讲母语效果真好。即阵因阁收集日本的资料库，嘛通会当讲台语、学日语。对去年开始到今，收集21万笔台语甲英语的资料。德光中学还是仁德国中。 去收集咱的资料，阮会甲这资料做清洗，安尼交互阮老师底下的知识中心来去做迄个微调模型。阮上课的时阵咧做练习，一部分是讲下课的时阵会当交阿公阿嬷做互动，所以真受囡仔欢迎。AI 训练常常爱连网络，若伫学校推广会有困难。早期一个模型就需要32G 显示卡才走会行，负担真大。这回因让10个月改良，总算研发出免网络得当使用的版本，要打造咱台湾本土语的 AI 主权。教授讲，这个模型已经完成国中小顶学期的台语教材训练，未来会继续强化资料库的内容。咱更大的进展就是单机版咱较早拢爱网络咱即马第一届甲咱的系统咱的 AI 模型拢放伫单一主机咱希望后摆咱的手机咱的平板咱家己的个人电脑，都拢会使来用这套系统。安尼咱要落地咱会使甲这个系统来推广咱台湾的。 大概管期，母语保存的工作袂当拖。李建兴教授强调，收集资料库唔仅伫台湾，嘛通收集到各国人讲台语，透过系统来训练强化语音辨识度。伫本土嘛收集各地头讲台语的腔口。团队7、8月去法国、加拿大做推广，因毋望透过科技的力量，互本土语通早日国际化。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